3。那你看，这是第一组的启动条件，这是第一组的互惠条件。啊，所以你看，我们看是不是做双？现在是不是才做双五跟单五之间的转换啊？打完之后，等于启动条件，是不是 PP 乘以 A0加自保条件是本身的一些点，然后乘以3乘 PP。是不是在互归条件的上面加个横杠，就会变成切断条件？本来3乘以1是叫互归条件，但是我们现在是不是做双五跟单五之间的转换？有没有？就是 y bar 的意思嘛。所以你看互归条件上面是不是加个横杠，变成一节点？啊，变成一节点。那这个等于多少？等于 PP 乘以 A0加 R1， 那事实上这个3就是 R3 嘛，是 R3 啊，把这个螺旋电流循环带进去，是不是变成利用迪摩根定律啊？是不是变成 R3 吧加上1啊？啊，这个事实上这个就等于多少？R3乘以1，那用平方把它解开是变成 R3 吧加乘变加就变成1吧。接着我们看 R2这个这边，所以启动条件是不是例1？条件是 R2 的 A 节点，那本来你看互归条件也是3乘以1，有没有？都起断电啊，但是我们事实上 B0是一个讯号点，它就有一个 B 节点。那你现在要用到3个 B0大，是不是用到3个 B 节点？那你就要做接点扩张。但是我们刚刚是不是一直强调，它的换极电路是不是采用移位暂存原则？它的电路电源是一组位移，但是并不断电，而是当最后一组的动作进入队伍，是不是才起断电？啊，因为暂存原则就是用上一组 A 节点来辅佐下一组。在我们串集的设计，我们是用 B 节点当串集，移位暂存法的设计是用 A 节点来当串电节点。那这两个观念刚好相反 ，B 节点本来是闭合，当线圈其实也是打开。那 A 节点观念就是说，当线圈计时 A 节点闭合是不是导到？当线圈断电的时候，这个 A 节点打开，就会断电，一样的意思啊。因为它是一组位移，所以我们是利用上一组 A 节点来辅佐啊。然后接着 R3 正负，是不是等于启动条件是 A0加自导条件是 R3，然后乘以切断条件是 R2， 事实上这个 R1也是1的意思 ，R2是1的意思，因为它是一组一的位移。那我们来看，我们先把这个画成电路嘛。既然 A0出现2个，对不对？我们是本来是已经接点够了啊。那这里有一个最简单的方法，就是把 A0移到5线，把 A0移到5线，意思就 PP 跟 A0本来就可以对调了，并不影响它的功能。本来是 PP 乘以，现在变成对不对 ？A0乘 P 是一样，你看乘加都可以互调的。然后加 R1， 然后乘以这个B 接 R3的 B 接点，加 B0， 这个 B 接点的外力，R1 是什么意思？
然后第二个是 B1 加 R2 乘以 R1 加 R2。第三个，你看 A0是在这里，这就要打黑点啊。有真正交接的地方都是要打黑点。然后 A0是从这里下来，又是 A0嘛，拉下来，然后怎么办？加 R3。乘以 R2， 让 R3这个这边本来是这样子，你看这里虚线不对，那 A0在这里，不在这里。那用了两个 A 接点，我们是把 A0移到底线，这就可以够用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这个换接的。一开始 A0 闭合，所以当做操作 B。这个电流是通过闭合的 R3的 B 接点，你看 B0是打开了，所以你看我们在这里明显就可以看出来。假设 B0 里没有加总数，没有保留总数的话，现在因为 B0 打开，电路没有办法启动，在系统之中就没有办法启动。所以你看，我们加了一个保留总数，有没有？这个时候 B0先打开没有关系，这个时候我们有这个电流是还是继续由 R3的 B 接点供电，可以驱动 R1，同时是行指导。那你看第一组的动作是产生就是 A 缸前进，A 缸前进到顶点是开始撞到 A1，是产生避震，然后 B 缸又前进到顶点是开始撞到 B1。现在 R1 是不是还是计时状态哦？这个是移位战术法，是继续保持。所以 R1 的 A 接点闭合 ，R2 是不计时，同时行指导。R2 一计时，你看是不是进行第二组的 A 路？然后 A 缸进行对不对？第二组的 A 路然后接着 A 缸回到起点，分撞到 A 路，这个你看 A 缸是起点，R3是基点，第二次的分段是在这里 ，A0 又闭合，这个时候这个已经断掉，这个已经断掉，只要你这个离开，如果对你说我这个不会离开，你再做电路部署就好了，假设已经离开了，那 A0是闭合，R3计时同时进行的指导。进行第三种动作，回正回离，然后 B 缸回到起始点，只要 R3计时 R3的 B 接点是打开，然后 B 缸做退回到起点是 B0的电是打开，这两个是不是都打开了？R1是断电，R1断电，你看 R1的电是打开 ，R2是断电，R2一断电 ，R2 打开 ，R3是断电，所以它是电源是。但是是一起断电所以移位战术原则就是用 A 接点来打断电接点。因为我们现在轴极电路还没有挂出来所以说呢，我们换电路没有办法配合这些电路配合的。最主要是在它电源是一直可以，但是不断电，而是当动作进入最后一组，进入最后一组，当 R1 一断电的时候，对 ，R2 也断电，然后 R3也断电，它在这里是用 A 接点当断电接点，那刚 B 接点断电刚好相反，我们这进行电力维持不一定全部都是 B。断电接点不一定是全部都是 B 接点，有时候对不对？会用 A 接点当断电接点。
像这个例子就是用 A 节点来当万变节点的例子，用余位战除法是用 A 节点来当万变节点的例子。第二个。